人呢都会有打呼噜这样的情况。那么这个打呼噜呢，到底是什么样的呼噜，我们需要去注意它呢？如果说呢，仅仅是比如说有的人呢会喝完酒之后爱打呼噜，或者是比较疲惫的时候爱打呼噜，这种时候呢，我们其实不需要关注它，因为去除了这个因素呢，我们也就没有了打呼噜这种现象。但是呢，有一些人他的呼噜呢是会引发呢第二天的这个困倦，睡眠质量差，休息不好。如果长期有这种情况的人呢，是需要去干预的。还有一类人群呢，是我们特别关注的，他打呼噜的频率呢是不一致的。比如说呢，我打一阵儿，突然间就停了，这个时候我们就要警惕是不是患有一种疾病，叫呼吸暂停综合症，因为它会比较危险，甚至可能会引起我们的窒息。如果有这种情况的话呢，就要到医院进一步的去检查治疗。预防打呼噜的话呢，首先就是要戒烟，因为吸烟呢会诱发我们打呼噜。另外呢，有一些肥胖的患者也会容易打呼噜。再一个就是限制饮酒，因为长期大量的饮酒也会引发打呼噜这种现象。最后呢，就是睡眠姿势也会诱发我们打呼噜。一般呢，我们平躺的睡觉呢，会比较容易打呼噜。